哎、欸，所以那你第一次保养是1000公里回去？对，1000公里回去，免费免工资？哎、欸，免工资而已，然后实际付大概是27。啊，还要这2000多？对，2000。也换机油？对，换机油、哦，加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坤舅爸，今天非常的，应该说这个幸运儿非常荣幸，抽到我们这个灯膜，那今天我们要来贴灯膜。那刚好可以顺便访问这个车主，车子叫不到一个月，那为什么要买这台车？那这台车到底有哪些优缺点？我们一并来问车主。那我们就欢迎车主进来。我记得那时候跟我讲是，你车子都还没签，对，然后就参加抽奖就抽到，对。那你知道贴这个大概要多少钱吗？这不是免费吗？没错啦，抽中就算免费了啦。我们等一下请那个阿嘎进来，帮我们讲一下他贴这个灯膜有哪些特色。我又来了，啊，你又来了，我又来了，又欢迎大家来到伪膜艺术哦。哎、欸，你太夸张了吧！直接打广告。那你跟我们讲一下，车主今天我们要贴的是什么？它这个的话算是变色新油笔的一种，它也是 TPU。那以往我们的灯膜就是早期啦，材质比较差，对，通常都是这种熏黑的灯膜什么的。那当然现在已经有进化到更好等级的熏黑的灯膜。对。我们现在变成说，以目前的主流的部分就是两种，它会变色。对，它在户外或是说有紫外线的地方，它会慢慢变成熏黑或者紫色。那像我们贴这种灯膜啊，那以后要验车会不会有什么麻烦之类的？会啊，基本上只要它进来室内，原本在外面，像它刚才黑色的进来室内之后，灯光之内，它就变成透明的，因为它的化学的毒层，它会自己改变颜色，然后这样子。它也是会防跳石，有些小跳石。基本上，它的材质是 PPU， 那相当于就等于所谓的现在比较主流的新油笔，所以你基本的跳石一定防得住吧？那但是如果你今天飞过来是整木啊，你太夸张，整木，那基本上防不住，因为那个就算你穿防弹衣，它是防不住，没错，就基本的 OK。小跳石啊，人还有梦想。哎，我有个问题，是它这个灯膜不会衰退吗？你问得很好。看每个人使用度，因为这个哈，很多人不敢讲啊。对。那我这里就比较不怕死。他如果说永久变色，那就是他腐烂的。对，他一定有一定的基本的使用的程度。那以我自己来讲，我自己的车我贴很久了。对。我到现在半年以上，我们家的膜还有那个变色的程度在。哦。可是我们也必须得说，如果你是长时间停在户外的，那我这边我自己的经验，说不定你3个月到6个月可能就慢慢的就差不多了。对，因为它是靠紫外线变色的，对，那它每个人使用的情况不一样，那我们必须得如实的告诉所有的车主。但是一样的道理，你先退完之后，它还是透明的，就是变成透明灯膜。对对，就变成像一般的 TPU 的漆面膜的部分，其实还是一样有它的一个特点。马来西亚不能变色，就再回来换，自费而已。还有一件事要问你，因为我们上一集要抽2个观众，对不对？欸欸欸，只有一个观众来领，另外一个观众可能忘记回来领奖。另外一个观众底下留言，我再给你机会，但是我可以让你再抽一次，好不好？我们就你都那么提了，你的意思就是这个名额试出来再抽一次，对不对？就是、这一集哎，下面留言，我们可能有个通关密语，有没有？对，好，我们会秀在影片资讯栏处。感谢本集赞助厂商 Poema Mini 2车用空气净化机，你可以放在车上用，然后也可以放在你的办公室用。它主要是吃 USB 的电，总共大概有2段式。好，它会分大小，这是最大，声音稍微就大一点。哦，真的。哦，那这个要换耗材吗？这个不用。哦，用水洗就好了。用水洗就好。大概2个月水洗一次，所以耗材的成本你可以节省非常的多。根据权威机构实验认证，可以有效去除 PM2.5 细菌。还有病毒，全车净化只要7分钟，心动不如马上行动。刚好618年中庆，价格是最优惠的时候，有需要的话趁这时候购买。如果你现在正在找一台免耗材的车用净化器 ，Poema Mini 2一定是你最好的选择。你当时在买这一台车，你有没有什么口袋名单？口袋名单那时候有想过 Focus Wagon， 对，然后跟 NG 的。ZS 小台的，对，然后还有 NG 的这台 HS， 对，那我们后来先去看了 NG HS， 然后就发现哇，它的这个 CP 值真的是爆炸高，对，爆炸高，很高又大台，加上我们有在露营，
你们有在露营？对，我没有在露营，然后所以后面去是帐篷还是车宿？帐篷哦，但之后有考虑车宿，因为也空间蛮大的。我是可以躺平175公分，对，然后GS 有看过，但就是觉得好像有那么一点小台，然后所以那时候就是先以这台为主。那后面 Focus Wagon 的时候，是因为我们会上山，我们都是往高海拔跑，所以它高低差什么，它有可能会上山它比较低底盘一点点，对，底盘比较低。那你那时候 MG HS ZS 你都有试驾吗？ ZS 没有，就是当下看了其实就没有这么满意，就没有试驾。所以你后来是有试驾这一台？对，有试驾这一台。好奇问一下，听说这台车是女朋友建议你才会买的。那我们让常进人讲话好了，女朋友不入镜嘛，不好意思入镜，让你分享一下。我觉得就是 CP 值很高，然后外观也很帅。外观。所以女朋友也是有在看外观跟 CP 值。对。那我们可以问一下 ，ZS 跟 HS， 你也是比较喜欢 HS？ 对。再加上它有环境。他我女朋友是他不会，他比较不会停车，倒车停车。他第一次开这台车去停车的时候就成功，也是因为有环境就成功。我以为就 A 到了，他就觉得方便啊，加上他喜欢那个底盘高一点的，像旅行车他就觉得有点太低，对，所以他也是不太喜欢，所以后面也才为什么会买这一台这样。哦，了解。所以你油耗你有大概测过吗？高速的话，其实我刚来的时候有大概算一下，我平均因为我比较长时间都会开定速，那大概是一公升跑15-16左右，15-16。对，然后市区的话就比较差一点，对，大概是8-10。市区因为它还有挂涡轮，对，走走停停比较好的，没错。所以这个油耗你还满意，可以接受，因为要它跑，应该要嘛跑得快，对不对？又不能不吃草，对啊，没错。OK， 那我们来分享一下，你这个月下来，你有没有觉得它的车你开起来有哪些优点？优点的话，我觉得第一点应该是它的配备，对，这个是每一个车主几乎都会讲到的，对，CP 值啊超高，没错。再是舒适，它的应该说它座椅的舒适度，它做的还不错，它也有时候开久，可能开去露营2个小时也不会说到屁股很累的，把这个机会让给女朋友来，因为她有在开，有没有什么优点？功能很多，然后很好开啊。我蛮好奇。最喜欢哪个配备这一台车？天窗啊，他们有露营啊，之后会有车速需求啊。也是看，然后就看星星就睡着了。好，所以优点还有没有？其实就是内装质感，我觉得它铺陈真的是比一般的国产车还要好很多。因为你有看过福特那个有 Wagon， 那你觉得？我觉得还是 NG 比较好，而且它有气氛灯，虽然说气氛灯没有那么亮，但是我觉得至少有啊，对，已经很不错，可以装逼一下。那你开了一个多月，到底有哪些缺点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？开到现在最大的缺点就是它的避震器啊，晃，对，晃，这好像是每一部 NG 不管 HS 没错 ，VS 都大概有这种，所以你改了吗？还没有改，还没改，所以你有考虑要改？后面应该会改，但我想说新车先试试看。对，虽然说它缺点，但是也是在习惯它，因为它对我来说缺点可能是说它转弯的侧倾，或者是说它会有点软，我觉得有点太软。但是一般正常开是一定，我觉得是够用的，对，是没有问题的。尤其你是从喜美换到这边，应该有点不习惯。没错，因为轿车跟休闲车的重心就不一样了。那缺点的话还有一个，虽然说。应该是说赛车椅，我觉得其他有个地方也是缺点啊，真的、因为很多配备不能用，不是因为它的这个地方，其实有点好啊。像我头的话呢，我的这边可能就会是空着啊，难怪你们用这个，没错，所以我后面就是看车友推荐，就买一个就是这种头枕，那其实就改善掉了。我了解你的意思，因为我可以感同身受，因为我们的特斯拉对，应该也是类似这样，就是。没有办法服帖。哎呀，我好奇问一下，那个避震软的问题，女朋友会感受很大吗？我本来就不会晕车。不会晕车的。他都要赛车椅了，你觉得他会晕车吗？是哈。像我就是。你是晕车那一个吗？我坐副驾，因为那时候试乘的时候，业务开车，然后我坐后座。对。其实那时候我就已经有点晕了。哦，那你还可以买下它，你好厉害哦。他是要开的，他们要被载啊。也是哈。对，那副驾的话也是有一点晕，但是
其实就跟网络上说的像比较像船，对，哦、像船。哎、欸，可是有的人喜欢这种感觉。我们之前有访问车主，他觉得哎、欸、这种晃，他觉得哎、欸、对，没错，是要看个人啊。他的 Level Two 的车道至中，应该说他如果在开更线，他有一点左右摇摆，有点像打乒乓球那样子。他有点像乒乓球式的自重，他没有完全很聪明的完全自重。细腻动态，我觉得没有到这么好。哦，这个好像有很多车主有讲过。没错没错。这个不知道可不可以升级，还是原本可能就是这样，软体就是这样子。没错没错。好，这个就是 Level Two。哎，那我问一下女朋友，像他这样车道自重，你会不适应吗？有点乒乓球式。我觉得还好啊。他觉得有帮忙控制就很好了。我想问一下，大家都说他的环景360画质很差、哦，你真的会觉得很差吗？很差，非常差。但是也不是说差不好，因为我觉得环景是对我来说是辅助，因为也不用说他一定要照到很清楚，有就好了。对，他只要能让我知道说不要碰撞到，我后面有障碍物、哦欸。他其实蛮佛心的，他就是很能接受。对，因为、哦、因为这种东西其实就是辅助啦，这样。可是如果有，你会想要有吗？一定会啊，对嘛，只是说没有的话，其实不影响安全性。对，应该这样讲。这时候又要问女朋友了，你觉得很差吗？蛮差的，但是可以用就好了。哦，可以用就好，對對對，至少第一次就挺成功了、啊，我们对不对 ？MG 也没有。对啊。然后网络上都说它的大灯会进水，你有碰到了吗？哦，没有，目前没有碰到。啊、哦，一个多月还没碰到，即将。即将，但雨刷很跳了。雨刷很跳什么意思？因为会有跳。对，我交车第，因为我交车那天是下雨。对。啊，一开出去之后，它就开始跳。所以很多人反映吗？社团？蛮多人，因为我朋友也是，他也是跳哦，对，后面新车就在跳，因为你玻璃都没有做过任何动作嘛，什么除油膜那些都没有。对，然后我后面有玻璃镀膜，那对，也是后面就没有，后面就没有什么跳了。哦，但是我还是想说，以防万一，我就把雨刷换掉，就是我的前雷达，我不知道是被 E-Tech 排光挡到还是怎么样。但是它就是会一直，应该说误触吗？它就是我前面明明没有东西，都一直叫。对，它就是会一直叫，它可能叫个一两分钟这样。现在还会吗？昨天有遇到。哦，你觉得是 E-Tech 那个太长了，可能去侦测到。对，原厂是这样跟我讲，啊，他有帮我调整过，但是调整那个雷达角度，应该说排光的角度。哦，排光的角度。所以后，可是后面还是有，还是会有。对，还是又有了。哦，不晓得有没有其他的这个问题？如果有的话，您怎么解决的？在底下留言跟大家分享一下。哎，所以那你第一次保养是1000公里回去？对，1000公里回去。免费免工资？哎，免工资而已，然后实际付大概是27。啊，还要这2000多？对，2000。也换机油？对，换机油。哦，第一次。感谢立委坚哥，让有牌的地下钱庄汽车贷款回到正轨。但最近，如果你有资金的需求，目前贷款我最推荐的就是二胎房贷。为什么呢？额度多，利率低，审核拨款快速，股票上市公司审核比银行宽松，最高额度还有500万。只要你有工作，名下有不动产，银行不能承做的主好贷都可以帮你办，我们绝不收代办费。重点是要找有牌的地下钱庄，没有牌的千万不要去，水很深。假设啊，你的亲朋好友或者是同事，然后想要买休旅车，那这一台车他有列入考虑，你会推荐他这一台车吗？会。你会推荐？会推荐。那他有应该是有三个等级，对，对不对？那你会推荐哪一个等级？我推荐的话，如果他没有什么长距离移动，我觉得应该 1.5 就够了。跟你一样。对，因为像我上礼拜从那个恒山那个露营区回来，他那个坡基本上真的是很斜。对，是我开过大概最斜的坡。你是要到营区的那最后一段那个坡？对哦，通常那边的营区都这样子，非常斜，很斜。然后我用这台也是开了上去，踩到底就上去了。对，而我甚至没有踩到底。哦，没有踩到底。对对对。但是他其实讲真的是我们遇过最斜的，对，那我觉得其实也够。那既然这种状况都还上去，那动力其实我觉得也一定符合一般大众的需求，在市区是没问题的。对对对对对，加上我觉得他超车，他的动力也来得很快，对，他的内装的质感，他的配备也好，对。对啊，所以我是觉得可以推荐。今天真的非常感谢那车主来跟我们分享，尤其是女朋友又在开这台车，所以有女性车主的一个观点来跟我们分享。那我们就跟观众说拜拜咯，拜拜。